我们今天订了南方庄园，我们要去帮小小李庆生。就是为什么会想要去？因为真的很多人推说那里就是亲子友善，然后我还看到一个，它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是玩水的那种小溜滑梯。订这两天一夜，就是为了庆祝小小李他要满两岁啦。很简单的帮他度过生日。你几岁了？今天带你去玩，度过你的生日，两天一夜好不好？我现在抵达的是南方庄园，墙壁上面居然有一只大蜥蜴，我要吓疯了。我们从一进到南方庄园，弟弟就非常的开心。我觉得我老婆今天这套衣服很好看，我在代购网站上买的。我不觉得今天有一种很青春的感觉。我发现蛮多人都会问说我的衣服是在哪里买的。欸、对啊，他每次一穿，然后讯息都会爆棚，直接说哦，你这套衣服在哪里买的？其实我们有一些衣服都是直接在代购网上那边买的，等一下可以分享给大家。在三点半以前有赠送爆米花，还有气球给小朋友，非常亲子啊。有一个捐印 DIY 的活动是在三点半到四点半开始。首先我们先选一个图片，它上面是一个有点像纱网的。哇，弟弟，这是被你刮出来的哎！我们原本订的是一般普通的双人房，然后因为在施工的关系呢，南方庄园居然帮我们升等到六楼的四人房，两张大床哦，太好了，有一张床我们可以来 make baby 了。一出电梯就看到了这个中古世纪的长毛象，然后还有冰河时期。这个饭店的主题其实还蛮明确的，正式开箱南方庄园，我们今天被升等的四人房的房型。哎，房间很大哎，大门口在这边一进来的部分是一个超级大的玄关，然后旁边有一个超大面的镜子，镜子这边是一个小小的更衣间吧，我们可以把大衣挂在这边啊。会用到的备品有夹脚拖鞋，它有附给我们，旁边有一个 Dyson 的吹风机。更衣间的对面也是一个开放式的淋浴的空间，独立出来的免治马桶。另外一边这边打开来就是淋浴的空间，它有附一个跟着 Dino 去旅行，里面是我们今天晚上会需要用到的备品，施巴的一整套的小孩子的沐浴组。很贴心的是，他在两点的时候就先打电话来问说我们今天是不是会入住，所以他有问我需不需要小宝贝的盥洗用品，是他主动打电话来哦。这个衣服很酷哎，它是给我们去游完泳之后好像可以换的那种轻便的衣服，有点像是学校的运动服的感觉。这边有这种迎宾小点心。这里还有附这种茶包，可爱吗？你要不要？好。他这边没有给水，因为他的水在外面有那个饮水机。哦，所以他给了一个冷水壶，让我们自己去装。四罐舒跑，小确幸。是一张双人床和两张加大的单人床并成的，所以那一张床其实会比一般双人床还要来得大。我要一个人睡这个，你跟你一起睡。你好自私哦！床上面也是有小恐龙的设计，我完全没想到这间酒店是以这个冰河时期的小恐龙去做设计的。床角面对的就是我们的电视墙，小小的一个电视，还有一个非常大的书桌。我觉得最惊讶的是这个，这边是别有洞天的阳台吗？不是，进来看一下。哇，这边居然是一个泡汤的地方吗？非常大的石砌的一个下沉式的浴缸，浴缸面对看出去的景色就是我们刚刚进来南方庄园大门口，大家可以看到我刚说的那些蜥蜴在那边。什么？草莓蛋糕。我们这间房间订的价钱是落在5800块，含两克早餐。我们在官网订的，比订房网站还要来的便宜一点点，便宜了200-300块。真的非常多人问过你的衣服在哪里买，我们今天就分享我们其中一个很常用的 World Shopping。我们虽然很常出国，但其实我们真的没什么时间在逛街。因为你都到当地，你就会想要可能看一下美景啊，然后就是吃一下美食。对，不过我觉得我们是大自然派的。我觉得我们是因为带着小孩，所以我们也不得不这么做。哦，一方面也是因为这样子。对，这个时候代购平台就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我们这次也买了很多套，都是在 World Shopping 上面买的。包含我现在身上穿的也都是 World Shopping 买的。他们是日本官方品牌认证的正规代购平台，超过2000个品牌都有跟他们合作，价格透明，寄送快速有保障，而且能够在折扣季的时候买到日本网站同步打折的价格。像是大家很爱的 Beams 啊，然后还有 Free Stores 的衣服，有还有 Mousy， 还有 SLY， 这些大众的服饰在网站上面也都有，也不只局限于衣服，它是鞋子、包包、宝宝用品，甚至生活杂货里面也通通都有。每次我逛街都逛着
哇，没有半天我逛不出来耶。而且它还有一些台湾没有的小众品牌，我就帮他买了很可爱的童装，是啾啾的，你看多可爱。这个是 Choo Choo Chupeteria， 可以在网络上面找网络限定款，真的非常推荐大家来那边挖宝。我们这次旅行穿的衣服都是透过 World Shopping 送来台的，它支援了繁体中文内的五种语言，提供国际配送，目前可以寄送至全球228个国家地区，让你不用飞日本也能轻松买到日本的商品。另外我觉得它还有一点非常好，是买过代购的人应该都知道，你要等集货集很久，真的非常的久，你就是等到会很生气。但 World Shopping 不用，一个礼拜吧，他就把我们的东西都寄来了，真的比私人代购快超多的，有点像是那种个人专属的代购VIP 的感觉。对，操作的方式其实也非常简单，我们现在先带大家逛一下他们的网站。我们现在就直接在搜寻来打 World Shopping， OK， 它是它的网站，它有分很多的语言。那你找到想要购买的商品之后呢，商品的页面底部会出现 World Shopping 购物车的横幅，然后你把它选好之后，就把它添加到购物车，就会进入到选择数量、颜色、尺码的页面。选择完之后，再点一次添加到购物车的按钮，就可以完成商品选购。它这边有商品的单价，它会显示日元，然后还有美元，其实就是方便大家换算。它会试算所有的费用，包含汇率、运费、代购费、服务费等等的。日本国内的运费和代购服务费这边都写得非常清楚，大家有看到吗？然后它这边就会有总金额。大家这边的优惠券呢，可以输入 DanielWS150， 就可以收到我们这一次的折扣码啦，是700块日元的折扣哦。完成之后，他会寄一封信件给我们，然后在这个时候收据也会一并给你。非常直觉的操作，你购买之后也可以到我的页面随时确认国际运费以及追踪订单配送记录。像我们身上穿的，你看这边包裹已送达，然后寄送的方式建议大家选 EMS， 集货完成之后大概一周就可以收到了。哦，我记得我们这个商品真的超快就收到了，没错。接下来我们就来介绍透过 World Shopping 买的战利品啦。这是 Marlo 身上的样子，两只手这样子被堵着很麻烦的话呢，其实你可以一只手这样子，这样子又是一个风格。我的话就是很简单，它里面其实是一个灰色的一个算套装吧，然后外面加了一件这个工装的背心，这个是 Mousy 买的灰黑的搭配，我觉得就是非常的简单，可是它又有层次。比起颜色很缤纷，我更喜欢多层次的穿搭，因为我觉得单一的颜色多层次比较不容易去踩雷。我早就想买了，但终于挑到了一件觉得很好看的工装的背心。这三件都是在曲曲买的，很可爱哈。而且它也很适合带去海岛国家玩的感觉。这亮亮的话，小朋友就是百搭，不管你穿什么都很可爱。跟大家分享这个我们爱用的平台，无论是爸妈或者是小朋友都可以买到很漂亮的衣服。下面有我们的折扣码，大家一定要记得去用。弟弟，起床喽！起床。他每天早上都这样叫我们，起床，起床，爸爸起床，弟弟起床，起床。两岁，两岁，我不当爸爸两年了。会，东雄。心力交瘁，我好像老了20岁。你看起来蛮像的。醒来的第一餐，我们来到的是南方庄园他附设的南方餐厅，因为我们觉得。等一下，我们要留时间让弟弟玩，所以就不要到市区找东西了。其实它的价位我觉得不算便宜哦，就是像这种大宗的汤啊，560，哦虾松580，第一道炒豆苗就跟我们想象的不一样。你以为是像请鼎泰丰那个炒豆苗吧？我发现是我们看错了，它好像是叫做炒小豆苗。我们点的另外一份是萝卜糕，外面煎的恰恰的，很不错。还有一个是苦茶油炒饭，另外就是我们家弟弟很爱吃的汤包，还有一张葱油饼，都有炒出香味，我觉得很好吃，炒饭很好吃。而且呢，它炒饭很特别，是它有加姜丝，炒饭里面有加这个姜丝，是提炼的味道，是好吃的汤包，而且跟鼎泰丰的很不一样。这家的汤包是油汁的感觉，然后鼎泰丰是油汤。哎，这家东西都还蛮好吃的，萝卜糕也是非常的嫩，然后非常的软，然后味道很够，做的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只是价格有点贵。这个地方一进来看到的是一个赛车的赛道，
而且非常的完整呢，有很多台赛车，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山洞。继续往前走，这边看到的是很多很多的跳跳马，而且它旁边这边做的这样子起伏，可以让小朋友这边爬上爬下。这里有一个小朋友的攀岩区，下面是一块软垫，所以小朋友可以在这边爬上爬下，跌下来也不会怕。小朋友的小厨房，还有一些教具区、球池区在这边。弟弟看到很兴奋，直接跳下去了。哎，这边很大哎，我觉得这个小孩公社超赞的。我们现在带着镜头前的小朋友们一起走这个溜滑梯。溜滑梯。哇，好，继续往前走。哦，这个地方有这个咚咚，然后溜下去了，弟弟溜。现在这个地方溜下来的溜滑梯，其实蛮快的，有点吓到。爸爸太爽了吧！这边是安心雨啊。还有这个。哦好啊哦。你要变孩子王了吗？八点半大厅这边会准备一个 bingo 的游戏，首先会收到一个 bingo 卡片。第一个数字48号。48号，转转。哦，有了有了。哦，你转到了。好大啊！哎，出来了。这个球不能再没了。bingo 了，弟弟是 bingo。恭喜恭喜！4万后面。哎，有 bingo 了。耶、yeah, ，bingo！ 两包饼干，谢谢。我们一家全包了所有的奖项。三组人马参加，分别是我跟我太太和我儿子。好好玩哦，我们多了好多宵夜哦。不要说我没有提醒你们哦，很少人会想要来玩bingo，很多东西你就可以直接拿走了。我们拿了4瓶美丽果，4个泡面，2包饼干，好赞哦。我们现在已经回到房间了，刚刚玩了一整圈，他有放电狗。现在说完还太早了，我们等一下把它哄睡之后呢，再稍微开箱一下我们旁边的温泉池，要吧？要吧，现在其实可以泡了吧？泡温泉是水舞两天时间，好吗？哦，好，知道了。啊、哦，好恶心啊！一个大。我老婆带着弟弟睡觉之后，他也醒不过来了，所以现在就是剩我一个人来泡澡啦。对，这个是温泉水没错，然后这个是冷水。那我这边就自己泡澡，然后回家就冷。弟弟早安，溜滑梯一早起来就在念着溜滑梯。然后弟弟今天穿帅帅的小衬衫，漂亮的黑色洋装，我觉得这件很有个性。我真的觉得工装背心很百搭哎，就是它只要搭上去之后呢，衣服就会变得很有层次。好，餐厅区这边其实还蛮宽敞明亮的哦，来看一下这边有什么样的食材，有中式的热豆浆，里面还有白粥以及搭配的青粥小菜，简简单单的面包吧台，看起来很好吃的水果盘，我好饿哦。还有这边是甜点区，现煎蛋台旁边有蛋饼，还有萝卜糕。馄饨汤还有鸭肉面，这边是现点现做的。可是我发现它的食物有一个问题，就是有一些食物上面很多果蝇，你有看到吗？我没看到哎。主要是甜的，像我刚刚看到一个布丁，然后它已经用盖子盖起来了，可是还是有果蝇跑进去了。哎，有了有了，钓到了，弟弟。好可爱。拿，这就是我心心念念的溜滑梯，想说让弟弟来这边玩水，然后还有溜滑梯，这两个都是他最喜欢的东西了。他现在就在忙着丢球啊，他现在最喜欢的活动就是拿球和丢球。哇，这里有这种充气的溜滑梯，太可爱了吧。这边是温水耶，非常舒服耶，我觉得很适合小朋友，这个水温很适合我啊，我也很想去跑。这边还有这种户外池哎，这应该也是泡汤的。42度哎，我觉得这边很大哎。要在晚上的时候，或者是那种黄昏的时候来比较适合。我们现在来到了我们曾经居住的地方——解婆。以前楼上是我们两个的住宿的地方。其实解婆在青浦这边是小有名气的店家，他们的卤肉饭非常的好吃，是老板的妈妈做的。以前我每一次去下班上班的时候，然后就是上去嘛。
中间二楼经过厨房，然后他妈就在炒卤味，哇，好香哦！现在是变成一个复合式的吧台了，感觉好像是一个咖啡厅的感觉了，是吗？有麦控肉饭的咖啡厅。我们是要来帮他过两岁生日，你知道吗？寻根之旅，因为他是在这边等待投胎的小灵魂。你们下一个房客不是在这边，然后也怀孕了吗？对啊。那再下一个呢？目前是。所以有机会，好消息再跟你说，直接帮你推广成带子房。我第一次吃到他们的三层肉有被惊艳，因为他们选用的是很好的黑猪肉。我之前吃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个卤肉真的有特别好吃哎。叔叔抱好不好？好。也太不怕生了吧？你是不是在这边选到我们的？爸爸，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耶！来，好，吃蜡烛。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两天一夜的庆生之旅，一个很日常的 vlog。另外，我们这两天穿的衣服都在 World Shopping 购入的。像我老公他身上的衣服，还有我身上的衣服，都是在 Friend Store 购入，不需要与人沟通的省时代购服务，只要动动手指就可以了，真的是爸爸妈妈的福音。对我们身上衣服有兴趣的人呢，我们会把衣服的资讯放在资讯栏。我小品也有提供折扣码 DanielW150 给正在看频道的大家，可以享有700日元的折扣哦，大家快去挖宝吧。折扣码的使用期间是6月30号到7月31号。另外，想要看更多合作品牌的人呢，从 WorldShopping 官网就可以看到完整的品牌列表，我们都把链接放在资讯栏，有兴趣可以参考哦。